刚睡醒了。你看，我们现在在 7-Eleven 买东西。我们其实今天要去 camping， 但是节后姐又还不知道。我们之前已经有要去一次了的，那个时候刚好遇到天气不好，所以我们的 camp 就 cancel 了。就不敢跟节后讲先，就怕他期待太大，然后等下又没有得去。看我们后面东西挤到满满，塞到满满。他的是节后，我是节日。我们今天要去哪里？去玉米。哦，我们今天去玉米 camping 要吗？要去 camping 吗，弟弟？已经到了我们的 camping 场，当当。可是其实来了这边才发现到，原来它是一个小小的住宅区，然后它是比较干蹦一点的地方。我们现在是在千叶的99里这边，是靠近海边的。我们现在就打算先去海边走走一下，玩一下。我们等下才来搭我们的棚。哇哦！哇，还看到海边了。这边就是99里海边，在千叶那边算蛮出名的一个地方。就是在那边还可以再去，它还很远呢。你看我们换好游戏啊，现在可以下去玩了。Hello。这边很多这些背野，我们收到这个2个。可能现在天气还很热，完全没有人。哇！跑掉了，跑掉了！不用怕的，下去了。他要捉鱼，他又怕那个浪。就是等那个浪来冲。哇！加坡。哇哦，这个浪很大。哦，被冲掉了。好多水啊！不要一直跑，不要一直跑，不要一直我们再回去。阿爸那边也来了呢，我们现在刚刚从海边回来休息一下，现在阿爸就要先搭帐篷，搭了帐篷再过去海边玩。现在休息一下，然后阿爸在这边搭棚。我们这个地方是第一次来的，然后它就好像是别人家旁边庭院搭棚这样。但是它这边很好，就是它靠近海边啦，而且冲凉房那些都有，带小孩子来就比较方便。好了。越背。哇，我们的 tent 啊，爸已经搭好了。
아빠 할게, 아빠 할게. 저쪽. 그냥 제가 지금 그 바비큐를 꺼내고 OK 了，给阿爸他们准备晚餐，今晚是烤肉。我们现在去第二次的海边。哪里的嘞？这个不知道是什么来的耶，这个纹是本来就有的耶，真的很特别。哇，すごい！一個使わたの？可走。要去妈妈庙咯，阿爸他们弄好妈妈庙咯。哦，你不要妈妈嘛，有肉肉哦。要，我妈肚子饿了怎么办？我妈自己来呀。我妈自己去啊。哦，OK，可以的。好。哦，OK，可以的。 배고지 그래도 많이 먹고 있어? 응. 아, 많이 먹어야지. 이렇게 크지? 아빠 이거 보일 때 보이겠지?肉来了，这边是这里，这边是这里。어? 这个点点看。这个很正耶。すごい、誰が作ったのね。